终于又讲了这句话了。洗澡之后我家长什么样子，非常非常的恐怖。我先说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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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这边现在全部都是我在洗澡的时候收到的东西，或是我自己买的东西，或者是最近收到的包裹们。嗨，因为上礼拜我都在外面拍摄，所以东西其实是比现在这边再多个一倍吧。我前两天已经先收过一轮了，但是还是有很多东西需要整理啊，然后归位啊。今天应该还要洗衣服，然后一定要吸地板。我一个礼拜没有吸地板了。哦，唔大，真系唔大。然后题外话，我等一下去上瑜伽课。对，没有人问，但是我只想跟大家分享这件事情，就是我等一下去做瑜伽。I can tell you leaving me.I don't need my eyes to see. You've been drifting quietly. Wow. I've been dreaming sound asleep. Now memories are all I keep. 虽然说今天的拉花还是失败的，但是这并不影响这杯咖啡的美味。今天是洗澡之后我拍的第一个 vlog。那其实距离洗澡也已经一个礼拜了，所以我觉得很多东西已经慢慢的消化完了，但是我还是想借这个机会，就是谢谢所有来跟我讲话拍照的朋友，然后甚至还有写卡片或是给一些很贴心的小礼物的朋友。我印象很深刻，有一个观众他给了我一盒那个修足时间，他就说啊，你们这三天一定站得很累，然后回家可以用这个好好休息。哦，我的天哪，我那个眼泪都就快要滴下来了，你知道吗？在心里都快要滴下来了。虽然说我表面上看起来可能没有太大的反应，或者是我就是只是很简单的跟你们说谢谢，但真的你们不会知道，你们可能讲一句鼓励的话或是温暖的话，对我们来说的那个力量有多大。我知道这样讲很 cringe， 但平常我们在网络上面拍影片，就是只是对着镜头讲话，真的有时候很难有一个实感说，哎，我讲的这些话或者是我的什么想法会不会跟镜头另外一端的人有什么 connection， 我不知道。就是最当有一个人面对面的跟我说喜欢看我的影片，然后给他很多鼓励的时候，其实同时间你们真的也给了我很多的鼓励。好，我这种太感性的话我们就不说了，但是谢谢大家。大家都知道这次洗澡最大的 sponsor 就是 Casetify， 我们在这边掌声给他鼓励一下。我当时去提案的时候心里其实也很紧张，我最感谢的是他们愿意在我们第一次办活动的情况下还愿意相信我们，让整件事情成真。所以之前我在 IG 上面有分享过他们的手机壳，然后最近因为 iPhone 14不是要出了吗，所以有要换壳的朋友预备备。第一个是这个我跟 Chloe 第一眼就爱上的花花壳，完全是我的菜哦，好可爱哦。再来是这个 I'm sick of everything 的手机壳，然后就是有一只鸭鸭非常厌世的坐在那边，我看着它突然就觉得我看到了我自己。再来呢是我看到 Jeremy 的手机壳，然后我就觉得这只恐龙也太可爱了吧。它的名字叫做 I miss my dog。 这个 design 其实一看过去你会觉得就是不知所云，但是你仔细看的话它每一个element 都很有趣的，我好喜欢这个壳 ，Oh my god！ 最后当然也少不了他们的客制化系列啦，然后我就做了一个非常非常简单的壳，然后下面就是印了彩虹的 Cynthia。以后出门我接电话就这样，就是务必要让全世界都知道我的名字。我这次选的全部是他们家的 Impact 强悍防摔手机壳，那这个是又比之前还要再更加强版的。我不知道有多少人记得我之前有一支 vlog 提过，我不小心把我的手机从12楼跌下去，然后那个时候我印象很深刻，我用的是一个 Blackpink 的手机壳，虽然最后因为电池关系那只手机还是寿终正寝，但是我必须说它摔下去之后镜面完全没有事，我整个人就是 Oh my god。
完。那个大概是我此生做过最真实的 drop test， 但是好孩子不要学我 ，OK？ 来，他来做那个 Kissify 的 drop test。OK， 一、三。怎么样？哦，没事，自拍。OK， 成功。好。这个 Impact 强悍防摔手机壳，它有螺旋纹的设计，所以更耐磨也更耐操。它有相当于五倍军事级别的保护，可以更平均的分散冲击力，然后让手机跌落的时候可以把伤害降到最低。这个壳是由 65% 的可回收或是植物物料所制成。此外，他们有非常非常非常多的联名跟款式，然后当然还有客制化的选择，所以你们在上面随便滑都可以滑到3-5个可以放进购物车的 design。他们也有这个手机绳，所以如果你跟我一样很手残的话，也是可以考虑一下，就是挂在身上就不会掉了。按这种方法很简单，它有一个像这样子的扣，把这个 strap card 放进去，手机再放进去，最后把它扣上去就可以了。大家如果最近有想换壳的话，可以用下面的这个 link 点进去，就可以有 iPhone 14跟指定产品的85%优惠。那我会把所有的 info 放在下面的资讯栏。前阵子 Jonas 也有跟他们合作了一个 local artist 的联名，然后谢谢他们对于本地创作者的支持。对。准备出门去上瑜伽课，这个是今天的 OOTD。저노을빛이다면하늘의색감이모든것을내가지면사라질거야오너의하얀마음에치를해본다음사랑에빠졌어오늘은내곁에没有什么流动性，可是每一个动作老师都丢得很细，我现在觉得我全身都被 stretch 了。今天是我们俩的逛街日，然后我们今天的行程呢，就是不断的推坑对方，买东西，很成功。我们没错，我们真的什么都没有买到。有啦，我有买到一顶帽子。我更成功，我是完全没有买到东西。大家看到吗？粉红色的这顶帽子。然后他刚才店里面又看到一顶，就是基本上长得一模一样的帽子，然后跟我说他觉得那顶比较好看，但是我阻止他了。我是不是一个很棒的朋友？谢谢大家观看我们这个很没有意义的 clip。对，记录了我们很成功的买了很少东西。我今天打算来做一个剥皮辣椒烧猪肉豆腐，我忘记拿猪肉了。OK，
11点，然后我现在要去 late night shopping， 主要是我家的牛奶喝完了，如果我不下补货的话，我明天起床就不能够做咖啡了，这是一件很伤心的事情。差点忘记我还要补货我的 Excel， 然后他们现在有出两个新色 ，Olive 跟这个 Mauve。I'm always here your way. And I know exactly what I'm looking for. And as we go, I'll keep running till I can.Sing the song, I'll do the dance. Take the lead, I'll take your hand. Foxtrot or cha-cha, rumba or salsa, whichever rhythm you choose, I'm following you. Sashay and shimmy around the room. Fall on to me, slip into you. My body's twist and turn.Got my vision blurred, and now my mind's in a whirl. Keep on spinning me around, girl. My troubles and worries are magically fade. Whenever you get me moving this way.在洗澡的战利品，我在 Doboke 那边买了一个画，还有一个他们 crossover 的明信片。这个是 Alloy 的手机绳，然后我自己买了一条，但是这个是帮我台湾的朋友买的，我帮他代购。咖喱 jar 那边呢，我买了一件衣服。他怎么多送了我这么多东西啊？我买了一件不要沉船的 T 恤，还有这个钥匙圈。这个是在 Happy 咖烟跟日照业务的那个摊买的酒，我大概。每天都会去买两罐回家。这个是在 Rosemar 的摊位买的蜡烛，然后这个是他们现场写的，这个其实是可以客制化的，但是我就选了他们本来的 design， 很香，始终如一，爱。这个是马瑶送我的他们 Muse TV 的 T-shirt， 然后这个是在 Emily 跟郝敏吉那边买的，很可爱是吧？然后在 Agnes 跟 Beyond the Mooney 买了一个 iPad 套，还有 Gaze 跟 Bite of Cloud。出的这杯그러진밤침대에누워핸드폰만보면또하루를보내오늘같은날산책이라도다녀올까 But I feel so lazy Yeah I'm home alone all day And I got no more songs left to play Babe 난널그리네다시돌아와줘내게 And let me be your man oh.但是呢，过一段时间之后，它变得非常的乱，所以我现在要重新填进去，各式各样 size 的卫生棉，像这个就是量很多的时候会需要的，放个几片就。그날밤생각없이난너에게전화했어묻고싶은게많아 I got so many questions 오랜만이야라는말도못한채 Are you fine fine 然后昨天买了这个厕所的清洁剂。说明是说把它丢到厕所里就好了。我的 vlog 好荒唐哦，还要给你们看我清马桶。哦，哦哇哦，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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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它闻起来的味道很像是那种弹珠汽水的味道，然后因为它是发泡定嘛，所以它现在长得真的也很像弹珠汽水，闻起来也很像弹珠汽水。
为了大家的观看体验，我就不给大家看它现在什么样子了，但是你们可以想象弹珠汽水在马桶里。我现在在 Charlie 的 studio， 然后等一下要拍那个 IG 的影片，然后我现在压力超级大的，因为我很怕拍出来的效果不好怎么办。我从昨天晚上就开始就是很 stress 了。嗨嗨，好的，我们刚刚拍完了影片 ，Charlie 觉得怎么样？我现在才刚把档案那个 import 到我的电脑里面，我有点不敢打开来看。他也会跳舞，我真刚刚说你要不要跟我一起跳？他说我会 moonwalk。看不到脚，来装飞狼。但我每一次都会忘记我的底片到底是什么，所以我先留证一下。我每次都很不会装飞狼。我现在来认真的读大家给我的信，谢谢大家。Up on vibes, yeah, it's lovely to see, yeah. She's the best, that's the end of the party.